我欺负人，我心里憋闷的慌，你陪我喝酒去，走。哦，哎，那个罗老师，你听我说，现在都等着这个玉米面下锅呢，今天轮到我下厨，要不然这样吧，我让陆锦绣陪你去喝酒，你看好吗？我哪会喝酒啊？锦绣，陪罗老师喝酒，那怎么能叫喝酒呢？ 那喝的是学问嘛，这是多好的一个能跟罗老师求学问的机会呀！快去，去求学问去，这儿的事我一个人来做，没问题。去吧，啊！去喝好吃好。陆锦绣。 我当你是兄弟，放你一条生路。罗密欧，你瓜头瓜脑的，活该你背黑锅。哎，哥哥，你们请，你们请，你们请，哥哥，你们请。哎，咱哥，你们请。两位今天吃点什么？有什么素的吗？哎，别。 今儿我改姓了啊，二斤牛肉，一斤烧刀子。好嘞，小爷我今儿啊，一醉方休。陆锦绣，你知道小爷我是谁吗？当年良田千亩，名震百里的罗福才罗大善人，就是我亲爹。您是小地主，粗俗。 叫我少东家。陆锦绣跟罗苗呢？罗苗拽着陆锦绣去打牙祭去了。 我看，要不然咱们就不用等了，咱们先吃吧。你真那么着急？啊？那你先吃。其实我也再等等也没意见。陆老师。 没想到您丫头硬，还真是丫头生的。老娘还没来得及传位呢，撒手人寰了。我爹给我起了个名字，叫罗宝。有娘的孩子才是宝，我宝个屁呀！我就是一根苦命的草。 你不是还有大妈呢吗？年纪的地主婆子，老母鸡不下蛋，他硬是抱回一杂种，怕我抢家产，他就天天给我爹人参鹿茸的大补，硬是把我爹补的七窍流血。头七还没过，他就把我往法国送啊！我在卡车上，我就纳闷。 这去法国，应该坐轮船啊！我怎么在卡车上呢？我一打听才明白，这老母鸡把我当壮丁给卖了，价钱还比别人便宜了一半。罗老师，您别哭了，再哭就该我哭了。 秀儿，你也是丫头生的？我们家五代裁缝，我爹开了一个新的裁缝店，开了第二年，有一个国军的长官订了50套衣服，那可是大买卖啊！衣服做好了以后，我爹就被毙了。为什么呀？
国君变成了伪君。秀儿，同是天涯沦落人，来干杯。还等到驴年马月啊，敬祖先都没这么个敬法。开吃。你们还真吃得下去？人家尖刀连拿的是钢刀，消灭的是强敌，咱们菜刀班拿的是烧火棍，对付的是耗子。人家一场仗打下来，往上一报，歼敌几十，俘虏几百，咱们呢，就算是完胜，也只能是消灭三只耗子，活捉一只。同样穿的是军装，咋差距就这么大呢？哟！哎呀！哥几个都吃着呢啊！就等你们俩了，怎么才回来啊？到哪儿去了？小爷我已经酒足饭饱了，我吃的是酱牛肉，喝的是烧刀子。哎，还敢去喝大酒？想不想穿着军装了？我本来就不想当这个秋发。哎，陆锦江，你告诉他吧，小爷我是谁？少东家小妈养的。吓懵了吧？我告诉你们，山珍海味都不如小爷我的法眼。我能吃这些猪食吗？啊，这些猪食我能？哎，反了你啊！你干嘛呢？他是我兄弟。嘿，怎么着？我也是有来头的。我爷爷参加过辛亥革命，我爹给伪军缝过衣裳。陆锦绣，你扎什么酒疯？回屋醒酒去。你能不能少说两句？别人叫你嚷嚷，我嚷嚷的多。我这也说你两句，我。你吃过了还吃？哎，你都吃过了，你还吃什么？让他吃吧。我们也吃。好吃，甜的。真是甜的，加糖了。只要没加耗子药就成。过瘾吗？贼过瘾，就跟唱堂会似的。上辈子你肯定是名角儿。还是多亏了你提醒我，你还真是有两下子。你别捧我了，那招偷梁换柱是你想出来的。罗密欧抱回来一只猫，那猫为啥被逮耗子？还有，他十指不沾阳春水，为什么会主动去买耗子药呢？你的意思是，不是闹耗子，闹鬼？尤其是那耗子药，更难琢磨。我反问一句，我如果用白糖换下耗子药呢？那明天的饭里准有甜味。谁要是敢不吃，谁就原形毕露。罗密欧跟陆锦绣赶着饭点去喝大酒，我觉得姓罗的是最可疑的。动机呢？罗密欧进了菜刀班以后，他被咱们给整得披头散发的，他心里有怨气呀。哎，你没听他讲那个洋话剧吗？朱丽叶为了能和相爱的人长相守，假装服毒，罗密欧信以为真，也跟着服了毒。后来朱丽叶醒了，自己拔剑自刎了，句句不离毒字啊。第二天，他就把耗子药给买回来了。不见得。有一个人一直盯着我们，根本就没有吃窝窝头。
你是说赵川？对，我认为他比罗密欧可疑。哎，那简单，把他们俩都抓起来，一顿穷揍，总有一个招供的。那不成，我不能殃及无辜。你咋想的？人家恨不得把咱全窝都端了，你还心软啥呀？你别忘了，我误杀过你的同乡，这种错误我不想再犯。你觉得你错了？伙计，我只想跟你说一句，这次你不但是救了我，而且还救了炊事班所有兄弟的命，你不欠我什么。